手远警在三明区自强一路巡逻的时候，发现前方有一名男子把车停在旁边，不停的咳嗽，上前关心。就在查证身份证的时候，意外发现他是毒品通缉犯。是安那？你就袂捌做强调你。我给你小串。我给你串一个，串。忘记，你唔早去听我讲。我听，不用知。远警担心刘兰身体状况，所以上前拦查。刘兰表示其并无大碍，唯当远警查证身份时，发现刘兰为高雄地检署发布之毒品危害防治条例通缉犯。刘姓男子非常的惊讶，表示不知道自己遭到通缉了。经过查证之后，发现刘姓男子因为没有住在户籍地，所以都没有收到地检发的通知书，而他也愿意配合警方。全案讯问之后，解送高雄地检署归案。